民众田间享受亲子时光，当起一日农民，这一块田将近三分地，种植的大陆妹免费送，吸引不少民众。那烫一烫，然后凉拌这样子吧。民众一篮一篮的装，还有人后车厢塞满战利品，要载到外县市去。让它载到我们鹿谷那边。哦，跟大家分享。田气暖和，大陆妹产量增加，结果供过于求，农民心想卖不到价格，干脆免费开放自采。成本大概要多少钱？ 差不多4万多块啊，唔得东，付诸流水。<笑>对啊，<笑>啊，没办法，一颗10块，人家可能也不要啦。<笑>大陆妹一颗若卖10元，可能没人要，但高丽菜一颗10元，人气很高。民众收割高丽菜，装进大袋子。云林刺桐高丽菜同样生产过剩。 盘商采购意愿低，农民众7000多颗赔了3万多元。为了止血节省采收成本，因此开放自采一颗10块。农民铜板铜板的赚，希望加减保住血汗钱。民众也乐得捡便宜，要采菜回家好好料理料理。记者廖明玲、施兴旺、是韩云林采访报道。 免疫力会降低，然后我们说睡觉是美容觉，女生睡不好，这真的是不止脾气差，皮肤也会变差。旺旺现在推出了一个新产品，叫做梦梦水，独家的配方呢，可以启动入睡的关键。怎么买呢？来 QR code 快点购，扫一下。